都喜欢。有没有比较喜欢的歌手？我喜欢Maroon 5 Adam Levine。那你可以讲啊。哦，你讲吧，我忘了谁。你们呢？你们平常听中国音乐还是英语？美国的音乐。都有听。比较常听日本的。你想来美国吗？很想。已经去过了。你去过了？你去过哪儿？佛罗里达州。佛罗里达。佛罗里达。他们的城市啊。你们的学校是在美国哪个州？Ohio。Ohio。Ohio。